林胜雪，你撞伤傅芊芊的证据不足，依法予以释放。我已通知你的家人，他们已在外面等你。今天全国高考成绩放榜，江省成绩尤为喜人，并且今晚8点将会在云顶酒店举行状元宴，公布今年的省状元得主。关了1个月，把臭毛病都改掉了吧？以后少干点勾心斗角和诬陷新瑶的事。上车回家。我跟你说话，你听不见吗？你是不是觉得故意装出委屈的样子，我们就会多看你一眼？我警告你，收起你的龌龊心思！你一个千金小姐，天天跟那些农村妇女一样，用勾心斗角的手段争宠，只会让我看不起你。你知不知道，为了来接你，我和向南他们都推掉了陪新瑶选礼服的约定。你还不知足？你能不能懂点事儿啊？你少用这种眼神看我！如果不是你把傅芊芊撞成植物人，还诬陷新瑶，我们怎么会把你送进来？如果你到现在还意识不到自己的错误的话，那就再送你进去坐几年牢。我确实有错，我错在不该救人，错在不该对你们有半点期待。到现在还自欺欺人说救人，看来向南当初大义灭亲把你送进去是对的。你看看你回来的这3年里干了多少龌龊的事，偷爸妈的珠宝，偷我们的现金，还多少次把新瑶推进湖里推下楼梯，这次还因为高考考得不好发泄飙车把富家千金撞成了植物人，事后还污蔑是新瑶开的车。我们把你送进去关1个月已经是便宜你了。只坐1个月的牢，你们怎么不让林夕瑶去坐牢？你知道我在里面经历了什么吗？你撞的人，你凭什么让新瑶去坐牢？傅芊芊就根本不是我撞的，你是金牌律师，指控人不需要证据吗？不是你撞的，那你为什么去救人？林胜雪，你知道我最讨厌你什么吗？不是你无能废物，而是你成天玩哗众取宠的手段却不敢承认，学习不好还没有担当的人，没资格做我妹妹，更没资格讨好我，让我高看你一眼。好了，你二哥打你也是为了你好，不希望你走上邪道，换了别人他才懒得动呢。别耍性子了，上车回家，家里人还等着你回去给新瑶道歉和庆祝呢。家里人？我林胜雪哪里还有家里人？我不过就是一个品行低劣、敢做不敢认的刽子手。妈，真的不是我撞的傅芊芊，是新瑶。自己开车撞的人，手上还沾着血，竟敢诬陷新瑶！你不配做我林家的女儿。新瑶今晚一直跟我待在家里看电视，你不要想着诬陷她。这不可能，妈！新瑶没出门就没出门，妈妈不能为了你撒谎骗别人。倒是你早早偷车子跑了出去，你如果害怕坐牢需要找人顶罪的话，妈妈愿意替你坐牢，只是现在证据确凿，妈妈也没办法。就是车上有行车记录仪的吗？有我这个目击证人就不需要什么行车记录仪。同志，我是金牌律师，也是车祸现场的见证者，我可以作证，是林胜雪开车撞了人。二哥，别叫我二哥，我没有你这个刽子手妹妹，
同志，带走吧。不是我，真的不是我，妈！欲擒故纵没完没了了，是不是？别以为现在警察证据不足就定不了你的罪。我告诉你，林胜雪，只要傅芊芊一天不醒，一天不说你无罪，在我们心里你就永远是个罪人。我确实有罪，我罪在认亲，罪在把你们当哥哥，罪在想要得到你们的认可。三位林少，请回吧。从现在开始，我跟林家一刀两断，再无瓜葛。够了，林胜雪，你是不是以为用断绝关系来威胁我们，我们就会愧疚，就会妥协？我告诉你，我们不吃你这一套。我们今天来接你，已经给足了你面子，你不珍惜，还用农夫争宠的手段以退为进，我就不给你这个脸。我现在命令你立刻上车，不然我们就生气了，到时候再想求我们原谅，就没有那么简单了。你还要刷存在感吗？行，你爱回不回，不回这辈子都待在外面。你永远都别想得到林家一分钱，更别想得到我们的好脸色。向南往北，走，我们该回去给新瑶过状元宴了。啊！林家，这1个月的牢，算我还了你们的深恩。从此之后，你我一刀两断，再无瓜葛。胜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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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怎么变成这个样子？好妹妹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是哥哥没有保好。是我对不起你和爸妈，我不该回林家的。哎呀，胜雪啊，想回咱就回啊，不要有什么道德上的束缚。毕竟血浓于水，只要你高兴就好啊。是啊，胜雪开心最重要。总之呢，叶家大门永远给你敞开，你随时可以回来。一生兄妹，一世兄妹。哥哥是你永远的靠山，在外面受了委屈，哥哥给你出气。好。还有老爸呢。傻丫头，我们说过，一生大哥，一辈子大哥。你如意的消息，我跟爸妈都已经知道了。我们相信你，你绝不是肇事还不负责任的人。林家这群混蛋，他们这样欺负你，我一定会替你讨回公道。你放心，他们不要你，我跟爸妈要你，我能养你一辈子。谢谢哥。今年高考没考好的话没关系，大不了我们再来一次。明年我们一定能考得更好，哥相信你。哥，我的高考成绩考得非常。喂，哎，是林胜雪同学吗？哎呦，终于联系上你了，我是省府的高大山。今年高考你考出了震惊全省的好成绩，省府呢想要邀请你和你的家人一起参加今晚8点的状元宴，不知道你和家人一起有没有空啊？参加状元宴？好，没问题，我会带家人准时参加的。好好好。爸妈和哥宠了自己这么多年，是时候给他们一点荣光了。哥，省府邀请我参加今晚的状元宴，你能不能和爸妈陪我一起参加？什么？参加状元宴？那可是全省前50名才有资格参加的。你在林家的泥潭里还能考这么好？哥，我说过我不会让你们失望的。
我想让你和爸妈陪我一起参加。能参加状元宴的，都是高分学子和直系家属。你们就是我的直系亲属，以后我只有一个哥，那就是你。好，我们参加。我先让司机送你过去，我去把爸妈接过来。爸妈，盛雪今晚金榜题名，我们是时候亮出身份，给盛雪撑腰了。欢迎欢迎！恭喜你啊，林总！不仅有3个帅气能干的儿子，还有一个学霸的女儿，真乃人生赢家呀！今晚能够来参加状元宴的学子们，那都是分数排名全省前50的，不是市状元就是县状元。林总一家能来参加，那说明新瑶考得非常好呀。林总教子有方，不过我们最佩服新瑶，爸妈这么有钱，哥哥们又这么宠爱，却依然这么努力，生女当如此啊！谢谢。叔叔阿姨，我确实是以高分拿下了江省的市状元。不过，不管我有多出息，你们永远都是我的长辈。以后有用得到新瑶的地方，你们尽管开口。新瑶胜不骄，将来一定前途无量。林总，你就等着富平女贵吧。哎呀，谢谢。哎，对了，林总，我记得你好像还有个女儿，叫林胜雪，也是今年参加高考，就是不知道分数怎么样啊？我姐姐她高考没考好，为了发泄情绪去飙车，把付芊芊撞成了植物人，被警察抓走了啊！不过她今天就会被放出来了。大哥，你接到姐姐没有？我和向南往北去接她了，但她耍性子不回来，她扬言要跟我们一刀两断。他都不知道多少次要跟我们一刀两断了，结果还不是出门装样子，然后买个东西跑回来哄我们。这次一刀两断呀，估计也要断1天，然后就会乖乖回来给我们跪地求饶。不过我建议大家这次都别轻易的原谅他。你们不要这样，盛雪也是我的孩子，你们的妹妹，让她在家门口跪3天3夜就好。行了，都别提这个孽障，他爱回来不回来，一天到晚的不好好读书，净整些歪门邪道的东西。诸位，大家都听好了啊！从今往后呢，林胜雪不再是我的女儿了，我们林家只有一个女儿，那就是林心瑶。希望林先生一诺千金，不要反悔。这件君临天下的衣服怎么样？配不配得上我参加妹妹的状元宴？叶少乃阿波罗财团的少主，坐拥万亿财富，穿什么都配得上状元宴。好，那就让我给我妹妹一份惊喜，给我备3份厚礼赴宴。是。这个劳改犯怎么出来了？真是丢林家的脸呐！林胜雪，你不是说要和我们一刀两断，再也不回林家吗？怎么现在又舔着脸过来？我告诉你，以后少用1哭2闹3上吊的村妇手段，我们不吃你这一套。你一个劳改犯，凭什么来参加新瑶的状元宴？别在这丢人现眼，滚出去！来都来了，就让他参加吧，毕竟他闹脾气也是为了引起我们的注意，我们就给他一个融入我们的机会。只是你想融入我们，怎么穿成是不是应该穿一个好看点的鞋子？你穿着破鞋过来是干什么？怪不得欲擒故纵的手段不灵了，就开始装疯卖惨，博取同情，吸引我们注意呗。我告诉你，林胜雪，这些歪门邪道的手段对我们没有用。没错，你想要融入我们，沾我们的光，就得好好巴结我们，别再搞那些乱七八糟的事情。还不快滚回去，给我换双好看的鞋子过来！2件事，第一，我不是来沾你们的光的；第二，我的鞋子只有这1双。胡说八道什么呢？我平时买了那么多鞋子，你怎么可能没有鞋子穿？是啊，你们买过那么多鞋子，可曾给我买过1双？你，爸妈，这是我给你们带的礼物。哎呦，好，别急，都有。谢谢大哥，跟哥还客气啥？哥，你太好了。爸妈，向南往北，
你们一定给林胜雪买过鞋子，对不对？我和你爸日理万机，哪里有空管这些破事儿？那个，我平时以为你们都买了，所以我就只给新瑶买了。好，就算我们一不小心忘记了你，你也可以自己花钱去买吧。你连一双鞋都买不起吗？我看你就是想装可怜，博取我们同情。我告诉你，你这种卖惨伎俩，在我这里不好使。钱？你们什么时候给过我1分钱？董事长好。给我备车，备礼，我要去参加我女儿的状元宴。是。我每个月让财务给你打10万生活费，3年就是360万，你怎么可能没钱？我1分钱都没有收到。你现在连这种拙劣的谎都敢撒，我告诉你，财务今天就在现场，我现在就把他叫出来和你对质。财务，大少，你替我告诉林胜雪，你这3年里给他打了多少钱？大少，这3年我没有给林胜雪小姐打过1分钱。我不是让你每个月给他10万生活费吗？你怎么会没给他打钱呢？我原本是按照您的吩咐给林胜雪小姐打钱的，可是林夫人说林胜雪小姐没有见过什么世面，把握不住10万块钱，就不让我打。我主要是担心林胜雪拿了钱会学坏，准备等她成熟一点再给她钱。胜雪，你能理解妈妈的良苦用心，对不对？那我怎么还能看到每个月有10万块钱的支出？是不是让你给贪了？不是，这10万块钱是打给星耀小姐的。林夫人说林胜雪小姐回归，星耀小姐心里没有安全感，需要弥补。就你还真是一位好妈妈，给我钱担心我学坏，给林心瑶钱就不担心她学坏，而且还把我的生活费也给林心瑶。你是有多爱自己的养女，生活费多讨厌我这个亲生女儿啊！心瑶身体弱，不能受苦的。你被穷酸家庭生养15年，皮糙肉厚，心理素质也好，受点苦没什么的。胜雪，你能理解妈妈的，对不对？因为你们当年的失误，我在外受苦多年，你们不想着弥补，反而让我继续受苦。你真是一位好母亲。我知道对不起你，你如果心里有恨的话，那就恨我吧，只是不要恨心瑶好吗？行了，你就算没有10万的生活费，你还有爸妈和其他哥哥给你的零花钱，还有逢年过节的红包。我们林家可是豪门家族，随便给你一点红包，你都可以过得锦衣玉食。哼，你怎么可能连几百块钱的鞋都买不起？你们给我零花钱，给我红包了吗？我以为你妈给了，所以我就没给。我也以为你们给了，而且担心林胜雪拿了钱把握不住，所以就连红包都没给。所以你们都没有给过林胜雪1分钱？不，整个林家都没有给过林胜雪1分钱。Godfather， 走，参加我女儿的升学宴。你看到了，没有人给我买鞋子，也没有人给我零花钱，给我红包，我拿什么买鞋子？你没钱可以跟我们说呀，只要你说了，我们怎么可能会不给你钱呢？我曾经跟你们要过一笔秋游的钱，500块，但你们给了吗？来，信瑶，恭喜！恭喜恭喜！谢谢大家。信瑶，这里面有10万块钱支票，是大哥给你出国研学的零花钱，随便花，不准给大哥省钱，一定要开开心心的。谢谢大哥。等等等等，2哥也有。谢谢2哥。3哥也有。谢谢3哥。这是妈妈的。谢谢妈。哎，这是爸的。谢谢爸。爸，
妈，我们学校下周秋游，能不能给我500块？还能不能行了？你看到新瑶出国研学有红包，你就也想要红包？你怎么就这么爱争宠啊？钱，不是的，一天到晚只知道钱，林家给你的钱还少吗？我认识穷酸家庭收养，钻钱眼去了，一边去，别扫我们的兴。来，林瑶，来干一个，来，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那你平时那些生活费都是哪儿来的？我捡垃圾和给人补课赚的，不然我不仅读不起书，还可能早就饿死了。胡说什么呢？我林家虽然不能说是每天都是山珍海味，但也是大鱼大肉，你怎么可能吃不饱？这3年别说大鱼大肉了，我连家里的一口热饭都没有吃过。越说越离谱了，我林家就是再不是，也不可能不给你饭吃。正好今天厨师也在，我现在就让他上来揭穿你。厨师，你来告诉大家，林胜雪这3年在我林家吃的怎么样？胜雪，她从来没有在家里吃过饭，早上5点出门，晚上8点才回家，中午在学校。而依据林家的规定，吃饭准时准点，于是不等人，不留饭菜。那你错过饭点了，不会自己去厨房煮饭啊？你这么大个人了，连饭都不会做吗？他去厨房煮过饭，但是被夫人训斥，说他是恶鬼投胎，而且会吵到新瑶小姐的读书，所以不让他使用厨房。我以为他跑去厨房偷吃，担心他吃太胖伤害了身体。而且新瑶高考复习需要安静环境，所以才没让他使用厨房的。担心我吃的太胖，你忘了自己多少次给林夕瑶做夜宵炖燕窝了吗？那不一样，新瑶体弱。算了，我不解释了。你想恨就恨妈妈吧，只是不要恨新瑶好吗？原来这么多年，林胜雪真的没在家里吃过饭呢。不对，林胜雪，我给过你不少零食吧，而且都还是进口的。这些年你就算不在家里吃饭，零食也够你吃个饱了吧？你确实给过我不少零食，但都是林夕瑶爱吃的芒果口味，而我芒果过敏。所以你这3年真的是靠捡垃圾和补课熬过来的。这是我进惩戒所时的体检报告，我有严重的胃溃疡。你觉得我是怎么过来的？行了，大家嫌弃你忽视你，都是因为你太无能太垃圾。但凡你的学习成绩好一点，跟新瑶一样的名列前茅，家里人又怎么会忽视你呢？说到底啊，你能走到现在都是你自找的。我学习垃圾，我废物，那你们开过我的家长会吗？开家长会要上台发言的。你学习成绩那么差，我可丢不起这张脸。那你们知道我在哪里读书吗？你不是和新瑶一样在阿波罗贵族中学吗？啊，爸妈，你们难道忘记给林胜雪转学了吗？还有多久？今天举行状元宴，各市来了不少人，道路有点堵，预计还有10分钟抵达。拉响警报，3分钟内必须抵达云顶酒店。是。这件事儿是你妈负责的，明月。难道你忘记了给林胜雪转学了吗？我担心他跟新瑶同一所学校，会给新瑶带来压力和不愉快，就没帮他转过去。再说了，他学习那么差，转去贵族学校，成绩不好会自暴自弃的，还不如待在原来那个什么学校。胜雪，妈妈为你好，你能体谅的，对不对？连我在什么学校上学都不知道，还说为我好。你是怕我给你们丢脸，还是怕大家知道林心瑶是养女？你要这样想，妈妈也没办法，但是妈妈问心无愧。我记得你的学校是在隔壁城市的，你该不会每天来回都是跨市上学吧？没错，我还在隔壁城市的蚂蚁学校上学，家离蚂蚁学校足足20公里，这就是我早出晚归的原因。天哪，这林胜雪在隔壁城市上学，还20公里，这坐公交来来回回也得好几个小时啊，这比上班还累啊！
天天这样颠簸折腾，别说考上好成绩了，能坚持把书读完都不错了。林总他们确实有点失职了。你学校那么远，你不会跟我们说呀？就算不能转去国际学校，也可以找一个家附近的学校。你是不是故意不告诉我们，然后通过卖惨来博取我们注意？成绩一塌糊涂，小脚老太太争宠的手段倒是玩得挺溜啊。我跟你们说过想要转学，可你们没有一个人在意，还说我的成绩差，有书读就不错了。哎呀，不错不错，哎呀，还是我女儿厉害，这么厉害，这么厉害呢？啊，100分，100分，还是我女儿优秀。是你们2个把我生的聪明。爸妈，我的学校有点远，能不能转近一点的学校？一个连专科都困难的废物，还转什么学？别浪费爸妈的钱。不是的，我的成绩……别再把你这10来分的试卷拿出来影响新瑶的心情。滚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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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说到底啊，还是你自己无能。但凡你成绩好点的，我们怎么可能会忽视你呢？谁叫你的成绩那么差？我们要是重视你，这纯粹就是浪费时间。就是，你看看我们新瑶，乖巧懂事，还知道考试状元，给家里争光。你这个垃圾学校的垃圾学生，就不配我们关心。你们不要这样说林胜雪。林胜雪在民工学校读书，养父养母又目不识丁，她能坚持完高考已经很不错了。胜雪啊，别怕，到时妈妈出钱给你上个大专，毕业后给你妹妹当前台。你怎么知道我的高考成绩比林心瑶的差？林胜雪，我知道你嫉妒新瑶，但新瑶可是学霸，这次更是考了市状元，你还是不要跟他比成绩了。再说了，你要是考得好，又怎么会把家里的车子偷出去，发泄飙车，给林家捅了这么大的篓子？我告诉你，我的高考成绩是林心瑶高不可攀的存在。林胜雪，成绩差不丢人，丢人的是知道自己差，还打肿脸充胖子，那是弱者的表现。山里来的草鸡也想跟金凤对比，简直荒唐可笑。就怕你们一直当成金凤的林心瑶，连我一根手指头都不如。欢迎各位师生和家长的到来。江省1年1度的状元宴现在开始。胜雪，状元宴开始了，你快走吧，不然待会儿看到跟新瑶的巨大差距，你会难受的。草鸡是永远不可能飞过金凤凰。那就看看，等成绩公布之后，谁才是草鸡，谁才是金凤。欢迎各位师生和家长的到来。江省1年1度的状元宴现在开始。各位师生，各位家长，晚上好！欢迎你们来参加今年的状元宴。江省的高考今年杀出了一匹黑马，不仅取得了省状元，还打破了有史以来的高考记录，成为全国状元，让全市、全省乃至全国为之震惊。他就是林氏家族林万豪之女，让我们恭喜他们！新瑶，没想到你不仅是市状元，还打破高考记录，成为全国状元，太厉害了！不愧是我的好女儿啊！不仅让爸妈哥哥感到骄傲，更主要的是为江省争了一口气呀！胜雪要是有你一半懂事和出息就好了。行了哥，别提林胜雪，晦气。新瑶，赶紧上台分享去吧。大家好，我之所以能够取得680分的高分，成为全国状元，除了我自己的努力之外，还有爸妈和哥哥们的呵护。没有爸妈的照顾和哥哥们的宠爱，我是不可能取得这么好的成绩。真的非常感谢他们。680分，你叫什么名字？高先生，她是我的女儿，叫林心瑶。胡闹！今年的高考状元是750分，也是满分状元，680分，连个车尾灯都摸不到。而且全国状元的名字
不叫林心瑶，他叫林胜雪。什么？林胜雪是全国高考状元？怎么可能啊？林胜雪怎么可能是全国状元呢？是啊，林胜雪怎么能有这样的成绩？高先生，林胜雪不可能考得那么好，您是不是认错人了？对，一定是搞错了。民工学校怎么可能出状元，还是全国状元？这绝对不可能！我没有搞错，今年的全国状元就是来自蚂蚁学校的林胜雪同学。他不但全科考了满分，就连作文都是满分，还打破了有史以来的高考记录，成为全国第一个满分状元。最可贵的是，他是来自于最差最烂的民工学校，含金量远超历届所有的状元。这林胜雪这么牛，就是成绩这么好，家里还不至于太真争气，这有这种人啊！这肯定有猫腻。林胜雪，你还不赶紧站出来解释清楚！如果被发现真的有猫腻，不仅你要完蛋，还有可能要牵扯到林家。混账东西！你在质疑高考，质疑省府吗？我告诉你，今天能邀请来的所有状元，经得起任何考验。而且满分状元怎么出猫腻？我给你拿一份试卷，你现场给我答，你能保证答满分吗？成绩不如人也就算了，你还诬陷别人！我要再看见你给林胜雪泼脏水，我要给考试院建议取消你的成绩。高先生啊，这其实都是因为林胜雪考得太高了，大家都非常意外。你应该不是感到意外，而是你没有关心他的成绩，你才会说出这样愚蠢的话。爸妈，不用质疑了，胜雪是我们林家人，他是满分状元，我们林家一样光彩。对，这也是我们林氏家族的荣耀嘛。现在欢迎林胜雪同学上台。好。胜雪，看到你这么有出息，妈妈很开心。你以后每个月都有1万块零花钱，厨房也可以随便用，心要不要的那些衣服你都可以拿去穿。那些衣服可都是高档货，很贵的，你穿上其他人都会羡慕你的。不需要，我跟林家已经一刀两断了。胜雪，差不多行了，妈妈都已经给了你讨好她的机会，好好珍惜就是，懂事点，明白吗？林夫人，林尚，你们挡住我上台的路了！你们挡住我上台的路了！难以置信啊，难以置信！蚂蚁学校飞出了金凤凰，祝贺你啊，林胜雪同学！多谢高先生的抬爱，我会更加努力，绝对不会让你们失望的。哎呀，这么出色，还这么谦逊，这背后肯定有伟大的家长在支持和教育啊！他们应该和你一起分享荣光。好，请。现在有请林胜雪同学发言，请大家热烈欢迎。我能取得今天这样的成绩，除了自己努力之外，最应该感谢的是我的养父叶无九一家。他们并不富裕，但是依然全力供我读书12年。他们一直告诉我，读书是穷人孩子最好的出路。他们今天虽然没有到场，但是我依然要说，爸妈哥哥，谢谢你们，我爱你们。林胜雪，你感谢外人，都不感谢自己的亲生父母还有哥哥，读书全读到狗肚子里去了吗？胜雪，你还恨妈妈是不是？我的成绩跟你没有半点关系吗？你能打破高考成绩，成为全国状元，这不是我们林家的基因，还有我们的教导吗？这人常说龙生龙，凤生凤，老鼠的儿子会打洞。如果没有我林家的优秀基因和谆谆教诲，你就是10辈子也考不上好大学。难道你忘了，当初你进林家门的时候，
多么寒酸，多么卑劣吗？不是偷珠宝，就是偷现金，还多次把新瑶推进了游泳池。哼，最主要的，1个月前更是把傅芊芊撞成了植物人。如果不是我们及时纠正，你早就误入歧途了，哪有现在的风光？警方都判定我无罪，你们凭什么认定我撞人？你们不配做我的父母，我也没有你们这样的父母。林胜雪，我告诉你，想要融入我们，你最好给我消停一点。再玩欲擒故纵的把戏，我们就不要你这个妹妹了。你们不要这个妹妹，我叶进城要。你们不要这个妹妹，我叶进城要。你什么人？凭什么那么跟我哥？不是，你为什么打我妹啊？你好大的胆子！放肆！敢打我老婆！你哪来的小白脸？谁是小白脸？谁是小白脸？谁是小白脸？我是小白脸，好不好？知道自己是小白脸就好。滚！你凭什么打人？我懒得搭理你。哥，妹妹，你背负孝道，不好讨公道，那这口气哥哥来给你出。今天是我妹妹盛雪金榜题名的好日子，也是她努力了18年得到回报的日子。你们身为亲生父母和哥哥，亏欠了她15年，还把无辜的她送进了惩教所。你们不仅不明白，甚至还诋毁她，羞辱她，甚至还厚着脸皮来测她的荣光。你说你们该打吗？在盛雪没成为全国状元之前，你们林家上下有谁正眼看过她吗？如今盛雪一飞冲天，你们又想仗着基因和亲情道德绑架她，你说你们该打吗？这林总他们一家子也太过分了！你看，给林心瑶房子、车子，还有几千万的现金，对林胜雪连个生活费都不想给。就是，而且林胜雪有全国状元的实力，他们对此却一无所知，可见平日里对林胜雪一点关心都没有。不知道的还以为林心瑶是他们的亲生女儿，林胜雪是野孩子。就是我们林家从来没有虐待过胜雪，之所以对她苛刻，是想让她改掉这10年来积攒的坏习惯。就是林胜雪回来这几年，偷现金、偷珠宝，还多次把新瑶推到湖里，恶贯满盈。我们不该纠正他吗？胜雪不可能做这样的事。你们指责胜雪这么多罪状，你们是亲眼所见，还是亲耳所闻？新瑶告诉我的还能有假？那就是没有亲眼所见。那你们凭什么指责他？林心瑶说什么就是什么。他说你去卖，那你就去卖吗？我们确实可能有些时候忽视和错怪了盛雪，但在我们心里，盛雪一直都是我们的家人，我们也爱着她。爱着她，是指你们不给她买衣服，不给她零花钱，不给她厨房做饭，还是不给她转学，甚至把她送进了惩教所1个月？哥，没必要跟他们说那么多。不行，你心地仁厚，不屑于跟他们撕破脸皮，但哥哥睚眦必报，他们怎么欺负你的，我一定给你讨回公道。不是，这我们林家人的事儿，你一个外人凭什么指手画脚，还动手打人？你们的事我不信，甚至没兴趣，但是欺负盛雪就是不行，因为我是他哥。你说你是盛雪的哥哥，那我问你，我们3个算什么？算你倒霉！盛雪姐姐，你就这么看着一个外人欺负爸妈和哥们，你还有没有良心？我当然不会让外人欺负我爸妈和哥哥，但可惜你们不是我的家人，只有晋城哥哥他们一家。林胜雪，他和你没有半点血缘关系，也许当年他还是买家，难道想认贼作父吗？被叶家收养的15年，虽然不算大富大贵，但我每天都快乐开心，反倒是回到林家，我度日如年。究竟谁才是贼？盛雪，你放心，我会让你的日子过得越来越好。不孝女，你这是想和我们撇清关系吗？是。盛雪，差不多行了，不要再口是心非，以退为进。真的惹爸生气，你的小算计
就真的鸡飞蛋打了。我早就说过了，我要跟林家一刀两断，再无瓜葛。你们好好爱林心瑶就够了。盛雪，你还嫉妒心瑶是不是？妈妈答应你，以后也多关心你一点，你不要闹性子了好不好？你的关心对我来说一文不值，我只想跟你们一刀两断。林胜雪，知不知道和我们断绝关系的后果？将会失去林家继承人的身份，将失去锦衣玉食的日子。你将作为社会的最底层，即使你是高考状元，能如何？一个月最多挣上18000的，你能买得起豪车吗？你能住得起大别墅吗？你们的钱跟盛雪有什么关系吗？那是给盛雪准备的吗？盛雪今年的状元宴，你们又准备了什么奖励吗？我们林家当然有准备今天晚上的贺礼，我准备了一套300平的大平层，这是我准备的价值300万的顶配法拉利跑车，这是我准备的梵克雅宝的首饰，用南非蓝钻镶嵌的。这是给盛雪准备的吗？这给养女准备这么多礼物，给盛雪却什么都没准备。你们这当父母和哥哥的，可真是称职啊！这不是误会盛雪成绩差吗？而且她进了惩教所，所以没准备。不过盛雪需要，我们明天也可以把家里那个老奔驰给她。没错，只要你肯认错，我会把管家开了10几年的老奔驰送给你，让你在民工的学校威武威武啊！林胜雪，还不赶紧谢谢咱们大妈？那老奔驰能卖好几万呢。给林心瑶这个市状元准备几千万的好礼，给我这个全国状元准备几万块的老款奔驰，一碗水都端不平，哪来的脸说是一家人？这不是担心心瑶心里不舒服吗？她高考成绩不如你已经很难受了，再送价值一样的礼物，她会更难受的。你是有多喜欢林心瑶，多么嫌弃林胜雪啊！行了，别阴阳怪气的说话。一个全国状元了不起吗？像他这种动不动就欲擒故纵的争宠性格，再加上他撞了人还死不承认的行径，一辆老奔驰送给他已经知足了。哦，对了，你不是他唯一的哥哥吗？那我问你，你这个唯一的哥哥送他什么礼物？难道说是送了3个鸡脆骨，还是10串羊肉串，或者是1盘烤茄子呢？啊！我来参加盛雪的状元宴，当然准备了礼物。你来，你来，3重状元礼为林小姐贺。玛莎拉蒂1辆，祝林状元一骑绝尘，一路看尽长安花。楼兰金装100两，祝林状元金光大道，前程似锦胜朝阳。云顶别墅1套，祝林状元步步高升，一览众山小。天哪，玛莎拉蒂、楼兰金砖、云顶别墅，这些东西简直秒杀林心瑶的贺礼呀！这林胜雪的养兄什么背景啊？怎么能拿出这么豪的贺礼啊？这可是无数人奋斗了一辈子都赚不到的钱呐！这些东西要是真的，这养兄可比他的哥哥们好100倍呀！啊，是啊。妹妹，今晚的礼物准备的有点仓促，你先收下，晚一点我和爸妈再送你一份大礼。哥，这些礼物太贵重了，我不能收。妹妹，这只是一点小礼物，真的不算什么，你先收下吧，就当做我给你的一些弥补。如果当初我不让你回林家，你这3年来就不会过得这么悲惨。哥，这不关你的事，是我自己眼盲心瞎。不过我现在醒悟了，以后再也不会惦记那点血缘了。还演戏呢？要不要我给你们办一个奥斯卡？演戏？妈，我已经调查清楚了，林胜雪的养父母一家子全都是底层人士。他的养父是烧烤摊的摊主，养母是阿波罗大厦的清洁工，养兄是云顶酒店的服务员。想不到我在阿波罗旗下的云顶酒店师傅会被认成服务员。
们全家的资产加起来撑死几十万，不可能买得起豪车、黄金、别墅，所以这些贺礼全部都是假的，假的。对，我想起来了，当初接林胜雪回林家的时候，就是在那个烧烤摊，当时我还以为他在那儿打工呢，哼，原来是他养父开的呀。还得是我们新瑶聪明啊，一眼就看穿了他们的底细。他养父一家要是有钱的话，怎么可能一个干保洁，一个干烧烤摊，一个当车服务员呢？啊，拿一堆假东西出来装，还金光大道，一骑绝尘，真是丢死人！我为什么会有你这种妹妹？怎么这样？就是啊，小小年纪说的是真的假的呀？虚荣。圣雪，这些东西，哥，只要是你送的东西，在我心里就价值千金。我的好姐姐，你能不能脚踏实地一点，不要打肿脸充胖子，这样真的很丢脸。林胜雪，你为了得到我们的疼爱和引起注意，还真是无所不用其极呀。我告诉你，我现在对你很失望。你们的爱在我这里一文不值。不孝女，你以为你们俩演了个双簧，给自己贴了金就能让我们愧疚和后悔吗？做梦！不过呢，我作为父亲呢，还是劝你赶紧跪下来求饶。也许我会看在你是全国状元的份上，给你一次重新回归林家伺候我们的机会。要不然的话，我们就一刀两断。求之不得。签了这份断亲书，你我父女再无瓜葛。林胜雪，你以为你拿个全国状元，翅膀真的就硬了吗？以退为进，你真的就可以轻松拿捏我了吗？哼！我告诉你，我不吃这一套。哼！既然你真的想断亲，那我就成全你。我要让你知道，什么叫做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爸，盛雪只是赌气，不是真的想要断亲，你怎么能跟他一起胡闹？就再给他一次机会吧。老公，算了，盛雪终究也是我的女儿，血浓于水，就让她在家门口多跪2天好了，不要断绝关系。林天东，你脑子有病吧？居然把断亲书撕了。不过也没关系，在我心里，我跟你们的情分已经断了。林胜雪，你差不多行了，再这样下去只会让你的计划鸡飞蛋打。你赶紧趁着你全国状元的这点价值，好好的跪求爸妈，这样才能获得他们的原谅，让你重回林家。一旦你和爸妈彻底闹翻，你就会失去豪门千金的身份，沦为底层人。而林家这种豪门，想要封杀你一个小小的全国状元，那是手拿把掐的。区区林家还没有欺负盛雪的资本。盛雪不懂事，你这个当大哥的也不懂事，陪着他打肿脸充胖子演戏。我告诉你，林盛雪失去林家这棵大树，他会后悔一辈子。区区林家还不值得我跟盛雪演戏，也不值得盛雪后悔。哼，你一个云顶酒店的服务生，哪来的底蕴和我们林家叫板？我告诉你，云顶集团和我们林家是战略合作伙伴，信不信只要我一个电话，就可以让云顶开除你。你没有能力开除我，倒是我能让云顶取消跟你们林家的合作。哼，口气真大。那你就取消一个试试，让我们也见识一下，你一个云顶酒店的服务生是怎么断了我林家的生意。通知下去，把林家拉进云顶酒店的黑名单。盛雪，我做的是不是有点过分了？算了，还是看在你的面子上，
放过他们，毕竟他们是你的血亲。哥，我已经跟他们断亲了，就不会在意他们的死活。林胜雪，别再胡闹了，行不行？你再这样下去，只会让我们更加失望。你想要融入林家，想要得到我们的赞誉，你就踏踏实实的表现自己，别用刺激我们来达到目的。爸妈和我们都是成功人士，老江湖了，你的那些拙劣伎俩对我们来说真的没用。姐姐，如果你因为我的存在不开心，感受到威胁，那我可以离开林家，毕竟我不是林家的亲生女儿。不，你就是妈妈的宝贝，这一辈子妈妈都不会让你离开林家的。可是我不想看到姐姐伤心。看看啊，大家都看看，我们家新瑶多懂事多识大体，哪像你一样只会争风吃醋，我就不明白了。同样都是我的女儿，差距怎么这么大呢？嘿，林先生，虽然断亲协议没签，但在我心里，我跟你的情分已经断了，你没资格说叫我。你好一个白眼狼啊！不识好人心，那你就永远死在外边。哼！不过我要提醒你，不管以后你在外边混得如何，千万不敢跑回来，跪下来求着我们，到时候我们会看不起你的。我就是在外面饿死、渴死、累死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再踏进林家一步。好，倒要看看，你没有我们林家罩着，你能混成什么样子？爸，你别这样说姐姐，姐姐可是有个好哥哥，他好哥哥一个电话打过去，云点酒店就会取消跟我们林家的合作。我们还是不要招惹姐姐了，不然啊，以后我们林家就要喝西北风了。哼，你还真的相信一个小小的服务员能取消我们跟云顶的合作？哼！叶进城，我告诉你，我们林家现在已经和林胜雪断亲了，希望你不要顾及他的面子啊！求求你赶紧报复我们，赶紧报复我们！哎呀，赶紧报复吧！好，成全你。5、4、3、2、跳，还装神弄鬼呢？林万豪，你们一家已经被我们云顶酒店拉黑了，来人，给我丢出去！东西，谁给你的胆子拉黑我们？大放厥词，给我打！干什么？住手！这打起来了，真的吧？他哥哥这么厉害，真打呀！说来就来，打起来了！我警告你们，别动我！走！你们干什么呀？出去！你们快点跑啊！走！出去！无眼看人低，瞅什么瞅？你们给我等着！你给我等着！别走！你们给我等着！以后这种事，哥哥帮你解决。赶紧走！出去！别磨叽！走！去！赶紧走！走！出去！去！雪，爸，这庄园宴这么快就结束了？哎呀，我都还没有给你送状元礼，还没替你收拾林安豪他们呢。哎呀，早知道这样，我们就应该开直升机过来，这样就不会堵车了。爸妈，你们幸好没过来，要是看到那群跳梁小丑这样欺负盛雪，你们啊，怕是会气出脑溢血。林万豪他们家那帮小子敢欺负我家盛雪，这3年来要不是看在盛雪的面子上，我们会给他那么多生意做？就是。哎，你在现场有没有护你妹妹？有没有替你妹妹讨回公道啊？妈，放心吧，哥哥一直护着我，还替我狠狠出了一口恶气。爸妈，谢谢你们一直关心我，也谢谢你们掏钱替我撑腰。不过盛雪已经长大了，不需要太多虚荣的东西。哥哥的状元礼
跟你们租借的豪车，还是尽早退回去吧。你们养了我15年，以后女儿给你们养老。租借的豪车。好。这租借的豪车，这孩子可真是孝顺呐。我跟你妈也不是打肿脸充胖子的人，也不干那些爱慕虚荣的事儿。今天你金榜题名，说明你已经成熟了。我们跟你妈也不装了，我们摊牌了。你哥是阿波罗的总裁，你妈是阿波罗的董事长，而我是阿波罗最大的股东。什么？市值万亿、制霸全球的阿波罗是你们创立的？你们是在开玩笑吧？傻丫头，爸妈怎么会骗你呢？3重贺礼是真的，爸妈的豪车也都是真的。我们真的是亿万富翁。那云顶公司终止和林家合作，自然也是真的。云顶公司不过是阿波罗一个微不足道的子公司，之前对你隐瞒，是想让你体验普通人的生活，让你回归林家，也是想让你一家团聚，感受亲生父母和哥哥的温暖。只是没想到这林家不干人事。不过无所谓，林家不要你，我们要你。走，妈妈带你买，好好的弥补你。走。你好，夫人。这男款鞋子，这旧款女鞋不要，其他的鞋子全部照着我女儿的尺寸来一份。是，夫人。妈，不用，我穿不了。1天1双，穿完就扔。林家不给你的，妈妈100倍给你。还有这些衣服也全部来一套。那边。劳力士、卡地亚、百达翡翠，100万以下的不要，其他的全部打包给我女儿带走。海洋之心、伯顿钻戒、奥本海默耳环、范克雅宝、四叶草手链，全部给我备齐。是，夫人。这个刷，全部给我刷了。女儿，爸还有礼物要送给你。走，走吧。桃花大厦、帝豪大厦、至尊大厦，每层各来一套。我女儿换着住。爸，我住不了。住不了咱就放着，什么时候想住咱什么时候住。不选了，省得人头疼。江省范围内的各大豪宅各来一套，市值低于1000万的我可不要。还有伦敦、巴黎、曼哈顿市中心的豪宅各来一套。我女儿出国可得有地方住。好，马上安排。该轮到我了。兰博基尼、保时捷、迈巴赫，还都是限量款。大哥不知道你喜欢什么样的车，所以就直接给你买了30辆车，让你可以每个月从1号到30号换着开。哦，对了，这是10余艘豪华游艇，你喜欢哪个，你就在上面画一个圈，哥哥让人给你送过来。啊！天呀，横扫各豪宅楼盘，现在还要送30辆豪车和游艇，这也太好了吧！是啊，那么多礼物，怕不是要几10个亿吧？这女孩也太幸福了，家里有爱又有钱。对啊，说不定要星星都会给她呢。大哥，你已经送过我礼物了。傻丫头，
这些都只是一些开胃菜。不，接下来的礼物依然是开胃菜。什么意思啊？这些是我和爸妈每人送你的10%的股份，从现在开始，你就是叶家的千金了，更是我阿波罗的最大股东。这些东西啊，是爸妈跟你哥给你的成年礼，也算是对你考上全国状元的一种奖励。你现在已经成年了，也能把握住这些财富了。爸妈，这些太贵重了，我不能收。盛雪，这不仅是我们对你的奖励，还是对你的弥补。如果3年前不让你认亲，你就不会受苦3年，差一点牢底坐穿。每次想到你在林家过得不好，连饭都吃不饱，爸妈就恨不得抽自己几个嘴巴。如果这些礼物你不肯收下，爸妈和大哥会愧疚一辈子的。妈，再说了，我跟你妈也是有私心的。嗯，你说你能考上全国状元，而且是满分状元，说明你的脑袋瓜子比我们3个好使。哎呀，我们把股权交给你啊，也是想让你带着我们一起起飞，不是啊？哎，爸妈现在已经老了，我们啊准备去享清福了。乖女儿，你就帮着爸妈打理打理公司嘛，啊？好，我收下，我会和哥哥好好运营他们的，不会让爸妈失望。好，这才是我的好妹妹嘛。啊，对了，接下来你是要亲自报复林家吗？需不需要大哥帮你？对，林家不值得我仇恨，也不值得我报复。我现在只想找到傅芊芊的车子，恢复我的清白。警方在惩戒所告诉过我，林心瑶的行车记录也被毁掉了，现在只能从傅芊芊身上下功夫了。找车？对了，我可以让厉翘楚帮你，他可是黑暗天子。厉翘楚，这个名字有点熟悉。不是，那酒店经理脑子有病吧？他不知道我们什么身份吗？把我们赶出酒店还动手打我！我现在就投诉他。行了，别喊了。酒店经理不是毛头小子，如果没有足够的底气，不可能把我们赶出来。难道是叶进城让他干的？叶进城要有这种能量的话，他要封杀我们不是轻而易举啊！看叶进城在状元宴上嚣张的样子，搞不好真的有点背劲。咱们估计得找人通通风，免得踢到铁板上。你们别让那个小白脸给骗了，他就是云顶酒店的服务员，没啥背景的。新瑶，你怎么能这么肯定？我在酒店门口的时候，看到他们鬼鬼祟祟的，就上前偷听了一下，果然真有猫腻。林胜雪和叶进城一家，承认是贷款租借豪车和厚礼装逼的。爸妈，谢谢你们一直关心我，也谢谢你们掏钱替我撑腰。不过盛雪已经长大了，不需要太多虚荣的东西。哥哥的状元礼跟你们租借的豪车，还是尽早退回去吧。混账东西，不学好的，整天玩着歪门邪道，真是读书读到狗肚子里去了。可我们被酒店经理赶出来，怎么解释啊？叶进城是云顶酒店的服务员，让经理帮忙管教我们很正常。毕竟咱们这种豪门，肯定不可能当场跟他们撕破脸皮的。恶心，无耻！哼，我投诉经理，封杀叶进城全家，让他们在江城没有立足之处。算了吧，看在盛雪的面子上，就放过他们吧。哼，那个胡少女跟我们已经断绝了关系了，还有什么面子？而且在我这里，她从来就没有面子。林胜雪做这一切，包括他的养父母贷款帮他出风头，其实就是想抬高自己，提高他自己在我们心里的分量。对，盛雪就是想吸引我们注意力，多看他一眼，跟小孩子赌气那样，咱们没必要跟他斤斤计较。而且林胜雪现在是全国状元，有不少热度，
广告效应应该可以维持1个月。如果我们现在给他机会让他回归，他必定感激涕零，而且林家和公司也会打响知名度，到时候必定财源滚滚。有道理。行，看在他只是争宠闹情绪，那就再给他一次重新伺候我们的机会吧。不过啊，让他必须摆猴头酒，宴请全家，而且当众道歉，要不然就别让他回来了。没有我们林家，他什么都不是，还会被傅家狠狠的欺负。明天就是新瑶的18岁生日，就让盛雪来筹办吧，给他一个台阶和弥补的机会。妈，我想要在12生肖酒店的飞龙厅举办生日宴会，行不行嘛？那可是全江省最贵的酒店，一晚上可要好几百万。如果担心盛雪姐姐生气的话，那就算了。生日嘛，随便过就行。哎呀，新瑶，明天可是你18岁的生日，怎么可以随便过呢？你放心，爸明天晚上一定给你一个最耀眼的生日宴会。谢谢爸。告诉林胜雪，他想要回归林家，就必须拿下飞龙厅给新瑶。这不是我们在求他，而是给他表现的机会。没有我们林家，他什么都不是，而且呀，还会被傅家狠狠的欺负。盛雪，你今天惹大家不开心了，还害得新瑶很难过。爸妈和向南他们都非常生气，但我们毕竟是一家人，我努力地说服了他们，不封杀你们，还愿意给你最后一次弥补的机会。说吧，我看看你们要我怎么弥补。明天是新瑶的生日，你给她筹办一个生日宴会，记住，一定要在12生肖酒店的飞龙厅，宴会规格也必须在100万级别的档次，所有吃喝和装饰都要最好的。你别给我说你没钱，你现在可是全国状元，你养父一家送了你那么多礼物，区区100万对你来说不在话下。你带着养父一家装帅出风头，哥哥今天就给你上一课，看看你以后还敢不敢打肿脸充胖子。还有呢？还有，明天你要当众跪下给爸妈认错。天下无不是的父母，不管他们怎么对你，你都要懂得感恩。你做到了，我们就答应你重回林家伺候我们，并且保证以后对你多关心一点。林天东，你脑子进水就算了，难道还失忆了吗？我已经跟林家断绝关系，你哪来的脸说这些？林胜雪，我知道状元宴上人多，你不好意思跟我们低头，但现在只有我们2个在打电话，你还遮遮掩掩什么？你别以为我不清楚，你做出这一堆事，还让养父一家贷款给你出风头，都是为了吸引我们的注意，让我们以后多关心你一点。现在爸妈已经答应你，让你重回林家，并且保证以后多关心你一点，你还有什么不满意的？差不多行了。你们林家也太看得起自己了。你听好了，我就是在外面饿死、渴死、累死，我这辈子都不可能回林家。行了，林胜雪，别掩饰了。林家在你心中是什么分量，你又不是不清楚。多少次硬气完，转身就跪求我们原谅。那是我以前眼盲心瞎，不过我现在觉悟了。别狡辩了。还有，没有林家的庇护，傅家肯定会找你报仇。你一个小小的全国状元，是不可能扛过他们的报复的。你要是不想再进监狱受罪，就把握好这次林家给你的机会。记住了，明天的生日宴给我办得漂漂亮亮的，不然我就真生气了。白痴！林小姐，厉少来了。厉少，你好，我是林小姐，
傅芊芊的车子撞坏当晚就被卖去外省了，不过还是被我给找回来了。车里面的行车记录仪也被删掉了，但里面还有一个被遗漏的针孔摄像机，恰好拍到了林心瑶撞击的画面。原始视频我已经保存到里面了，你拿着它可以随时恢复清白。告诉叶敬哲，我欠他的人情已经还完了，以后这种小事不要再麻烦我。谢谢林少，你这是我林胜雪的大贵人。你叫林胜雪？小弟弟，这是我捡瓶子换来的包子，你快趁热吃。等你吃完了，我带你回红星孤儿院，让杨妈妈收留你。谢谢你，小姐姐，你救了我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林胜雪。丽莎，你认识我？你还记得当初流落街头差点被饿死的那个小乞丐不？你还记得你带我回孤儿院那天拍的合照不？你是那个一次吃完10个包子的小弟弟。胜雪，真的是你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你知不知道我找了你足足12年，如果当初没有你的包子，没有你带我回孤儿院，我可能早就冻死饿死在街头了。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你抱得有点紧了。胜雪，明天是杨妈妈的60大寿，我在12生肖的飞龙厅给她设宴，你一定要来。胜雪，你被叶家挑走收养之后，我和杨妈妈都很想你，但是又怕打扰你的正常生活，所以才没敢去找你。明天晚上叶敬晨也会来，孤儿院能支撑到现在离不开他们的支持，所以这也是我帮他的原因。好，那我明天一定去参加杨妈妈的60大寿。哦，对了，我想送杨妈妈一件有意义的礼物，但是我不知道送什么好。杨妈妈行善一生，桃李满天下，咱们给她打造一个寿桃，上面刻上我们的名字，她一定喜欢。好主意，我这就去安排。哇，地方不错啊！哇，好快！哇，心瑶，这宴会厅也太豪华、太高级了，还有这么多茅台和拉菲，还是心瑶好啊！不仅学习成绩好，还有那么多爱她、宠她的爸妈和哥哥，真是羡慕死了。我爸爸妈妈和哥哥们最宠我了，我要什么，他们都会满足我。林胜雪，你虽然是全国状元，但在爸妈和哥哥面前，你永远都比不上我。大哥，还得是你啊！一眼就看穿林胜雪的口是心非，让他乖乖给咱们新瑶筹办生日宴会啊！是啊，这飞龙厅可是整个江省最豪华的宴会厅，要提前3个月预定的。没想到林胜雪还真的能搞定。哼，我早就说过，胜雪做了那么多哗众取宠的事情，就是为了吸引我们的注意，让我们多关心她一点。只要给她一个伺候我们的机会，她就会不计代价的表现。这场宴会，我估计她动用了她全国状元的那点价值，和全家的贷款全部都甩出来了。未来几年里，估计都不好过了。不过这都是她活该，谁叫她打肿脸充胖子？哼！虽然他林胜雪筹办了这次生日宴会，但是呢，我们不能轻易的原谅他，要不然呢，他以后会继续玩这种欲擒故纵的把戏。说得对，爸，不能轻易原谅，而且还必须狠狠的惩罚他，让他知道玩这种把戏需要付出代价。胜雪怎么说也是我们的家人，我们还是不要太狠了，让他跪下来磕100个头就行了。心瑶，这些茅台和拉菲，我们是不是都可以随便喝啊？
我都还没有喝过呢。那里还有那么多伴手礼，不知道我们有没有一番啊？今天是我18岁的生日，你们尽管吃，尽管喝，尽管拿，全场由我林心瑶买单。反正是林胜雪带头买东西，又不用我出钱，顺顺人情，出自我。不拿牌不我的。哎呦啊，这好哇，这不错，这个也不错。看这个，我的。哎呦，这好啊。爸，盛雪姐姐怎么还没有来啊？她是不是不想跟我们道歉？她敢！错过今天这个机会，她这辈子就别想再见林家。小南，给她打电话，让她10分钟之内滚过来，要不然呢，这酒我们也不喝了，菜也不吃了，这宴会啊，我们也不参加了。看她怎么样来讨好我们。这宴会啊，我们也不参加了，看她怎么样来讨好我们。啊！杨妈妈，你腿脚不方便，我扶着你。盛雪啊，你这孩子打小就这么乖巧懂事儿，现在依然没变，真是个好孩子。盛雪姐姐，抱歉，你跟杨妈妈先进去，我接个电话就来。好。爸，林胜雪连着挂了我2次电话，这是完全不把我们放在眼里啊！明知道我们看到他欲擒故纵，还总是装出一副不在乎我们的样子，他是不是精神分裂啊？二哥、三哥，你们别这样说盛雪姐姐，她是全国状元，摆点架子嘛，很正常的。她的这个状元，在林家的财富面前算个屁！再给她打电话，告诉她我生气了。这是什么？哎呦！60岁大寿，福寿齐全，还有寿桃，这不是60岁大寿吗？林心瑶不是才18岁，这啊，怎么回事？啊！爸，盛雪姐姐是不是不想跟我们道歉？就是60大寿啊！她怎么会拿60大寿来诅咒我？岂有此理！这个林胜雪到现在仍然死不悔改，给她机会，阴阳怪气的玩这些，看来我是给她脸了是吧？哎呀，把这海报还有这寿桃统统给我砸了！这次一定给林胜雪一个教训！动手！看到这寿桃我就恶心，我砸了他！住手！住手！林胜雪，你是怎么办的事儿？干嘛把生日寿宴办成60大寿？你这岂不是在诅咒心瑶？盛雪，你要恨就恨妈妈好不好？不要伤害心瑶。闭嘴！我现在没有时间跟你们胡扯。这个寿桃是孤儿院孩子送给杨妈妈的寿礼，林心瑶，你快把它放下！这寿桃可是我和几百个孤儿一起打造出来的，意义非凡，不能让它砸碎了。寿礼？你这是承认给我的生日宴会添堵了？这就不是你的生日宴会，林心瑶，快把它放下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林心瑶，你疯了吗？这金桃不止价值连城，更是我们几百人的心意。给我闭嘴！好好的生日宴会，让你弄成了60大寿来诅咒心瑶，还摆着个寿桃来恶心我们大家。心瑶砸了他是理所应当，你不仅没有资格生气，还要当面给心瑶，给我们在场所有的人当面道歉，不然的话得不到我们的原谅，就不要回我们林家。一点小事你都办不好，果然是高峰低能的人，还不赶紧跪下道歉认错？好好看看，这到底是谁的宴会？什么孤儿院？红星孤儿院杨妈妈寿宴。
我昨天让你筹备新瑶的生日宴会，难道你没按照我说的话去做？我早就跟林家断绝关系了，我脑子进水了，给林心瑶安排宴会。今天这个宴会是杨妈妈的60大寿，不是她林心瑶的，清不清楚？明不明白？你个不孝女，让你给心瑶筹备生日宴会，你居然不举办，你的心胸就这么狭隘，容不下她吗？你不知道今天是心瑶的18岁生日吗？一辈子只有一次18岁啊，就这样被你耽误了，你负得起责任吗？我又不是他爹妈，他18岁生日关我什么事？我不管！你没有给心瑶举办生日宴会，严重影响了我们的心情。现在你必须给我们一个交代，要不然你就会失去我们。今天你们砸了杨妈妈的寿宴，该是你们给我和杨妈妈一个交代。行了，盛雪，欲擒故纵的把戏玩一次就够了，次次都玩就有点恶心了。你故意把杨院长的60大寿安排在这里，一是想在我们面前表现你的能力，让我们惊叹你的能耐；二，你故意让我们砸了60寿宴，把我们逼入困境，到时候你再跳出来替我们解围，从而赢取我们的好感。你的小心思还真是一套又一套，但对我们来说，一眼就能看穿。盛雪，你真是太让我们失望了。给了你那么多次机会，你不好好脚踏实地的表现自己，而是玩那些歪门邪道，真是太让人恶心了。林天东，我见过普信男，没见过你这样的普信男。你真应该去医院看看脑子。盛雪，你怎么变成这样啊？姐，状元宴你给我添堵，生日宴你还给我添堵，你今天必须给我跪下磕头道歉。喂，心瑶跪下道歉。状元宴他成绩不如人，生日宴还有擅自乱闯，他有什么资格让我跪下道歉？而且我已经跟你们断绝关系了。不孝女，你竟敢忤逆我！好，今天可就用家法处置你了。小南、望白，把这个不孝女给我按住了。今天我就要让你知道，什么叫做尊卑贵贱，什么叫做家法。你们干什么？放开我！你们干什么？放开我！隐瞒成绩，刺激心瑶，贷款出风头，还对家人玩手段，真的臭毛病！今天我就要好好的教训你，不把你的坏毛病给你纠正过来，你不仅误入歧途，而且会令我林家蒙羞。把他给我按在地上，要好好的给他上上家法。盛雪，快点道歉，还可以少受点皮肉之苦。老公，千万不要打太多，随便打个20-30下就行了。毕竟她也是我的女儿。你们简直无法无天了，在这儿。现在了，你还不认错？别打他！盛雪是个好孩子。老家伙，你还没有资格替林盛雪求情，而且我们的家事也轮不到你管。他学得这么坏，你这个孤儿院院长也逃不了责任。不是的，盛雪打小就懂事乖巧，平时他捡些废品还补贴孤儿院的，很乖。那他还天天忤逆爸妈和我。别欺负杨妈妈！我的好姐姐，你都自身难保了，还惦记这老家伙呢。好啊，那我今天就收拾这老家伙，让你刻骨铭心一下。我看你们谁敢动他！我看你们谁敢！你打我家心瑶干什么？你敢打我妈？你找死是不是啊？放肆！哟，臭小子，还挺嚣张的嘛！你动我试试！敢砸我一酒瓶子！错了。
是梁九平。杨妈妈，盛雪，你们没事吧？我倒是没事，就是盛雪挨了一鞭子，怕是都出血了。一鞭子而已，我扛得住。你们没有大碍就好。现在该轮到他们受苦了。杨妈妈，您先回去。哎，今天是杨妈妈的60大寿，也是她这一生中最开心、最幸福的日子。可你们不光毁了她的60大寿，还砸了我们几百个孩子送给她的寿桃，甚至还当众打了杨妈妈跟盛雪。今天我要你们所有人都躺着出去。来人呐，把门给我堵上！没有我的允许，一个都不准出去。是。我还以为林心瑶一家有多豪爽呢，结果生日宴都要蹭人家寿宴，真是丢死人了。丢人就算了，现在被人围着，不赔偿派人出不去了，搞不好小命不保。林思瑶真是害死人了。就是，哎，林家这次过分了，这寿宴混的不算，这还打了林胜雪和杨院长，这次确实过分了，太过分了。这位先生，我是林心瑶，是林家千金，也是今年高考的试状元，更是傅大少爷的未婚妻。是状元就能砸人寿宴吗？林家千金就能撒泼打人吗？傅家夫人就能砸人脑袋吗？年轻人，我劝你不要太嚣张了。不嚣张，还是年轻人。不就一个寿宴吗？我们林家财大气粗，我们赔偿得起。你至于这样喊打喊杀吗？就是，你也不打听我们林家是怎么样的存在，整个江省赫赫有名的豪门，身家10几个亿，不差钱。你这些吃的、喝的，还有这个什么土不拉几的寿桃，100万够了吧？那你动手打了我，那你就是闯了大祸了。那你就告诉我，李小楚，我今天惹了多大的？什么？你是黑暗天子厉乔楚？厉乔楚，这可是江省赫赫有名的地下大少，手底下有一堆产业和一堆过命的兄弟。听说这个厉总虽然长得帅气好看，但是下手却是如此狠毒，尤其是这个红星孤儿院是他的最大逆鳞。林家这帮蠢货，不仅砸了杨院长的寿宴，还要砸他脑袋，这不死也要脱层皮。真的是厉乔楚？没错，我就是黑暗天子厉乔楚。你们今天惹了我2个最亲的人，必须给我一个交代。那个，厉少，我们可以赔偿100万，哎不，1000万也行啊。我差的是你的1000万，我差的是一口气，一口你们欺负杨妈妈和盛雪的气。来人呐，给我每人打断他们的1只手，让他们长长记性。给我每人打断他们的1只手，让他们长长记性。厉少，我们是盛雪的家人，求你看在盛雪的面子上，饶我们一次怎么样？对，我是盛雪的妈妈，这位是盛雪的爸爸，对，他的哥哥，我们都是最亲最爱的人，你伤害我们，盛雪会不开心的。盛雪，还不快站出来保护我们！你们是盛雪姐姐的家人，可我刚刚怎么看到你们把她摁在地上，还抽她鞭子？你们的爱，你们的亲，就是让她跪在地上抽她鞭子吗？行，那我就让你们好好感受一下我和盛雪的爱。来人呐，每人抽他们100鞭子，让他们好好感受一下我和盛雪的爱。不要这样！慢着！盛雪啊，你赶快治治厉少吧！如果我们都受伤了，你这辈子都别想回我们林家。林家这种垃圾坑，别说这辈子，下辈子我都不会回去。盛雪，我们可是一家人啊，你怎么能纵容别人伤害我们？妈妈好伤心啊！盛雪，你要放他们一条生路吗？如果你答应的话，
我就看在你的面子上放过他们。他们自己惹的祸，他们自己买单。盛雪，这欲擒故纵不灵了，卖惨博同情也不灵了，现在开始玩英雄救美了，有意思吗？英雄救美？你故意设计我们和厉少起冲突，然后在他收拾我们的时候站出来英雄救美，这样一来我们就会感激你，就会重视你。你以为我看不出来你这点小伎俩吗？盛雪，女人一哭二闹三上吊的争宠手段算是被你玩明白了。林天东，我真是想不明白，你究竟哪里来的自信，觉得我做这些都是为了让你们多看一眼？盛雪，我本来觉得我投胎的运气已经够差，没想到你比我还倒霉。行了，虽然你的手段让我觉得很龌龊，但我确实不得不说你这次成功了。等这次宴会的事情结束，你可以回林家，可以重新拥抱我们，但下不为例。盛雪，你要给他们机会吗？我早就跟他们一刀两断了，他们自己惹的祸，他们自己承受。给我打！是。打完之后，再每人断他们一只手。住手！住手！傅新野，他可是江省屈指可数的豪门，实力跟黎翘楚不相上下。最近还跟阿波罗财团联盟了，他怎么来了？听说他是林家的联姻对象，原本是要娶林胜雪的，可是傅新野看不上，再加上林胜雪把傅芊芊撞成植物人，所以就成了林心瑶的未婚夫。林心瑶可真是人生赢家呀！不仅能得到林家父母和哥哥的恩宠，还有豪门未婚夫，自己又是市状元，简直是前途无量啊！是啊，星野来了，太好了，我家宝贝女儿不用受罪了。星野哥哥，你总算来了，你再不来，林胜雪就要把我们全家都打死了。妹夫，你一定要替我们讨回公道，还有清理门户，要不然这个耻辱一辈子都刷不下去。傅星野，星野哥哥，真的不是我撞的傅芊芊，你能不能给我谅解书？星野哥哥。叫我什么？星野哥哥。叫我什么？星野。叫我什么？傅少爷。宝贝，放心，有我在，不会让你受欺负了。而且你受的所有委屈，我全都给你讨回来。星野哥哥，你真好。今天我来这里就2件事儿。第一，我要保他们林家所有人，不管他们做了什么，我照。第二，那就是要惩罚林胜雪，把我妹妹撞成植物人，还跑出来兴风作浪，我必须要给他一个教训。傅星野，警察都没定我的罪，你为什么认定是我撞了傅芊芊？警察定不了你的罪，我来定，我来罚。胜雪是我的人，你动他一下试试。李小楚，我不知道林胜雪是怎么勾搭上你的，但我要收拾的人你保不住。如果你要干涉的话，我连你一块收拾。毕竟我妹妹是我最亲的人，林胜雪让她受了这么大的罪，我也让她受同样的罪。傅星野，你究竟是要给傅芊芊出头呢，还是要讨好林心瑶啊？整个江省的人都知道，我傅星野对事儿不对人。好，我就让你对事不对人。乔楚，把行车记录仪拿出来给傅星野他们看看。喂，没喝多，放心吧啊。
就是啊，真的呀？怎么这样？不是说林胜雪把傅芊芊撞成了植物人，怎么是林心瑶啊？好像还喝了酒。是啊，林胜雪虽然在现场，但她是去救傅芊芊呀。对呀，而且没开车，衣服也对不上。若是林胜雪真的是被冤枉的，那证人林向南和赵明月就恶心了。心瑶，难道真的是你撞的人？不，这不可能！这个视频是合成的，我没有撞傅芊芊，是林胜雪撞的。行车记录仪清清楚楚，你还要狡辩？我车上和傅芊芊车上的行车记录仪早就被清空了，不可能有记录。那你这是自己承认你撞了傅芊芊，然后销毁证据了？我。新瑶的意思是，行车记录仪早都被撞坏了，所以你的视频是假的，是合成的。林胜雪，你心思还真是歹毒，不仅在医院嫁祸新瑶，现在还拿着假视频浑水摸鱼，我不收拾你都不行了。胜雪，你怎么能为了自己的清白合成视频陷害新瑶呢？这会坐牢的。我陷害？没错。你二哥这个金牌律师在现场都亲眼看到你撞人了，你就老老实实认了就行了，搞那么多歪门邪道干什么？认了，让新瑶抽你100遍解气，再伺候我妹妹3年，不然……行，既然你们都觉得视频是合成的，那我现在就打电话报警，让警察来鉴定这个视频。不要！不要！为什么不要？因为这事关傅家和林家的颜面，也事关新瑶的声誉，不也事关你的前途。我不想让警方介入。傅星野，你不是对事不对人吗？你不是要为傅芊芊讨回公道吗？怎么现在不继续讨了？这不刚看你拿到全国状元，不忍心继续追究下去，毁掉你的前途，别不识好歹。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继续对事不对人，我求求你继续追究下去，我求求你让警察来鉴定这个视频。林胜雪，我是为你好，别给脸不要脸，我要是动真格的你牢底都坐穿了。行，我代表傅芊芊和傅家不追究此事了。你说不追究就不追究，你算什么东西？我请你立刻马上让警察来鉴定视频。林胜雪，你非要拉新瑶下水是吧？能别这么不要脸？我不要脸？难道不是吗？别以为我不知道你的心思，只要报警，不管新瑶是不是无辜，别人就会用异样的眼光去看她。这样一来，她就会遭受非议，遭受别人的指指点点，就会毁掉她的人生和前途。是啊，胜雪，新瑶从小含着金钥匙出生，不像你在穷酸家庭长大，承受不住风言风语的。再说了，新瑶这么善良懂事，你就给她一个机会吧，不要杀敌1000，自损800啊！哼，林心瑶善良懂事，善良到了要顾兄要胜雪的命吗？什么？顾兄杀人？除了肇事车辆的视频之外，我还替胜雪找到了监狱打人的真相，那些在监狱欺负、殴打胜雪的人，全是林心瑶花钱收买的。李少，对不起啊，我不知道林胜雪是你的家人，真的对不起啊，我不是故意的，一切都是林心瑶唆使的，他给了我们每人100万，让我们对付他，他让我们最好把他打伤或者打成植物人。是我们这里有林心瑶指示我们的通话记录，还有他转100万的转账记录。李少，行好，放过我们吧。乔楚，你胜雪，你的苦就是我的苦，你的痛就是我的痛，你受的委屈就是我受的委屈。我厉乔楚受了委屈，自然要讨回一个公道，所以我就把那些欺负过你的人全部都找来，拷打出了真相。所以我就把那些欺负过你的人全部都找来，拷打出了真相。你为我做的太多了，一山姐弟，一世姐弟。林心瑶，你还有什么要说的？心瑶，
你真的雇凶伤害盛雪？你怎么能这么做？不是我，都是污蔑，都是林胜雪和林家主的污蔑。是不是污蔑？打电话让警察来查查清楚就知道了。你不能报警！你能打掉我第一部手机，还能打掉我第二部，还能堵住所有人的嘴吗？盛雪，有话好好说，一家人。你们当初污蔑我的时候，怎么不说好好说？你们当初送我进监狱的时候，怎么不说好好说？刚才傅星野逼着让我认罪的时候，怎么不说好好说了？怎么，现在我盯死林心瑶了，你们一个一个站出来，要我好好说？盛雪，是妈妈不好，妈妈没有教会你学会宽容，让你心里存着怨恨。妈妈向你道歉。姐，是我抢走了爸爸妈妈和哥哥的爱，我也向你说一声对不起。行了，都别吵了，我是一家之主，也是你们的父亲，这件事儿就由我来做主。盛雪，你就不要再追究此事了。秦瑶，你给盛雪赔礼道歉，说句对不起。这事就这么过了，大家都是有头有脸的体面人，何必把这事儿搞得那么尴尬的嘛？这个事情他就过不去。这是在监狱里被人用鞭子打的，这是被人用钳子夹出来的伤口，这是被人用石头砸的，这个是用棍子差点打断的伤口，还有脑袋几十处磕墙、磕桌角磕出来的伤口。就因为你们包庇林心瑶，就因为你们污蔑我，我在里面生不如死过了1个月。你们说这怎么过得去？你们这群畜生，盛雪的债，我要你们一个一个全部都还回来。盛雪，对不起，我没想到你在里面。闭嘴！你没资格同情我，我不需要你的同情。够了，卖惨卖够了没有？想怎么样？要钱是吧？我给你。我不要钱，我只要真相，只要公道。这个牢他坐定了。星野哥哥，爸妈，你们救救我，我不想坐牢。你放心，有我在，你不会有事儿的。傅家是苦主，这件事儿我们不追究。你们傅家爱追究不追究，但我被林心瑶污蔑买凶一事，我会追究到底。人证物证俱在，林心瑶，你就等着牢底坐穿吧。你盛雪，星野都不追究了，你就不能放过心瑶吗？你怎么能把自己受过的苦让心瑶再受一遍呢？林夫人，你做伪证说林心瑶车祸那晚没出门，等她定了罪，你也跑不了。你还要对妈妈下手？你还有良心，还有人性吗？我不是对你下手，这是你罪有应得。我是你妈妈，你怎么能这样狠心对我？你偏袒林心瑶把我送进去给她做伪证的时候，怎么不想想我也是你女儿？林胜雪，你差不多得了，天下无不是的父母，给咱妈一个机会怎么了？闭嘴！你们先入为主把我送进去的时候，怎么不想想给我一个机会？够了，林胜雪，我告诉你，不管心瑶做了什么，今天我保定，如果你敢打电话报警，我不仅要全面封杀你，让你这个高考状元上不了学，还要派人去摘掉你的红星孤儿院，让你的杨妈妈和那几百个孤儿都流落街头，一个一个的在街头饿死冻死。傅星野，你卑鄙无耻！高尚是高尚者的墓志铭，卑鄙是卑鄙者的通行证。总之，谁敢伤害心瑶，我就让谁挫骨扬灰。感动盛雪和红星孤儿院，想过我厉乔楚的怒火吗？厉乔楚，说的这么直接啊？好，
我不跟你绕弯子，我动不了你，但你同样也动不了我。我承认你很强大，你很有人脉，但我们傅家也是富甲一方，有不少大佬罩着。如果我们两家全面开战，那必定会是两败俱伤。不，你会比我更加倒霉。我傅家刚和阿波罗财团结盟，有这样的商业巨鳄在背后撑着，你和你的厉家根本就不够看。你和你的厉家根本就不够看。星野哥哥，你好霸气啊！我说你怎么这么无法无天？原来是抱上了阿波罗这座靠山。没错，有阿波罗财团在后面撑着，我傅家在江省就是法就是天。你就这么确定阿波罗集团会给你撑腰？不给我撑腰，难道给你和这个小瘪三撑腰吗？我劝你识趣点，打消报警的念头，替新瑶把事情扛下来，不然你和你的孤儿院就要倒霉了。敢威胁盛雪和红星孤儿院，真以为我不敢动你？那你动我一下试试，看看你和林盛雪能不能承担这样的后果。我动了你，你信不信没人替你出头？我动了你，信不信没人替你出头？哟，这不是林盛雪的干哥哥吗？怎么，林盛雪又让你这个服务员来装逼了？你跟林盛雪贷款雇豪车买假贺礼的事情，我们都已经知道了，你就不要再装腔作势了。盛雪，让你干哥哥不要装模作样了，不然招惹傅少爷生气了，他和你的养父养母都要倒霉。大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有人欺负我的宝贝妹妹，我怎么弄不过来？李小楚，你这个黑暗天子，保护不好我妹妹啊！这不是盛雪在，我不想让她见到血，不然你再晚来几分钟，看我宝宝把这群王八蛋干翻。行了，你们几个跳梁小丑就不要互相吹捧了，一个酒店服务员也敢来装逼啊！闭嘴！星野哥哥，我告诉你啊，这个家伙呢叫叶敬成，是林盛雪的干哥哥，也是云顶酒店的服务员。他在状元宴上贷款装逼，给林盛雪送豪车、送黄金、送别墅，还扬言要封杀我们林家，可真是太搞笑了。傅星野，我是不是很好笑？傅少，这好端端的，你怎么下跪啊？是啊，星野哥哥，这有失你的身份，你快起来！滚一边去！林盛雪、叶敬成，你们把星野哥哥都气摔倒了，还不赶紧跪下道歉！星野哥哥现在越生气，一会儿你们就越惨。傅少爷，你很生气吗？林夕瑶欺负我妹妹，你也要欺负我妹妹吗？我盛雪、叶敬成，都这时候了，你们就不要再自以为是了，快和傅少爷道歉求饶，他不是好惹的。历少得让傅少算份，你们一个林家弃女，一个什么人狗屁服务员，看都不够看的，赶紧跪下道歉！磕头道歉如果有用的话，那还有警察干什么呀？星野哥哥，快给我打断他们的手脚，好好出一口气！闯祸了，闯祸了！没想到林盛雪的干哥哥居然是阿波罗财团的太子爷。傅星野，要不要我给你跪，就怕你受不起啊！你个小瘪三，你说什么呢？闭嘴！星野哥哥，傅少，你怎么打新瑶了？你应该打林盛雪他们。给我跪下，给叶少、盛雪他们道歉，不然我对你不客气。叶少、盛雪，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是我有眼无珠，是我无力冒犯，我错了。傅少居然打了新瑶，还让他给林盛雪道歉。傅少怎么又自己跪下了？这到底咋回事啊？星野哥哥，一个酒店服务员有什么资格让你我跪下？闭嘴！错了就是错了，就是要跪下，就是要认罚。而且，叶少是我惹不起的存在。叶敬成，是我们惹不起的存在。星野哥哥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对，你一定是搞错了。林盛雪，星野哥哥误会叶敬成是个大人物了，
你还不赶紧给我滚出来向星野哥哥解释？这就是一个服务员。林心瑶，你问问傅星宇，需不需要我妹妹给她解释？不需要，不需要。林心瑶，你赶快给叶少他们道歉！我不，他一个服务员，有什么资格让我道歉？他哪是什么酒店服务员？他是阿波罗财团的太子爷。什么？他是阿波罗财团的太子爷？他是阿波罗财团的太子爷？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？林胜雪这个不孝女，怎么可能会有这种顶流的哥哥呢？心瑶，你不是说盛雪养父一家，一个烧烤摊主，一个保洁员，一个酒店服务员吗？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他是阿波罗财团的太子爷，不相信林胜雪能有这种好命。对，我也不相信。他是阿波罗太子爷，怎么会贷款过豪车买贺礼呢？我爸妈和我大哥从来没有贷款出风头，那些豪车和状元宴的厚礼都是他们真金白银送给我的。至于烧烤摊摊主，是我爸工作之余的生活调剂，保洁员也只是我妈倾听底层工作人员心声的方式而已。至于云顶服务员，是我哥微服私访的方式而已。虽然我跟叶敬晨的关系一般，不过我可以替他证明，叶敬晨确实是阿波罗的太子爷。你们不相信的话，可以去问问傅新野。阿波罗的太子爷，你们不相信的话，可以去问问傅新野。原来盛雪没有欲擒故纵，原来一直都是我自以为是，可笑。我还以为……星野哥哥，你告诉我，这不是真的。叶少是阿波罗集团的太子，是你们，也是我高攀不起的存在。我前天才和叶少签完投资合同。没错，我就是阿波罗财团的太子爷，而盛雪不仅是我妹妹，更是阿波罗的大小姐，以及最大股东。你们冒犯她，就是冒犯我，冒犯阿波罗。什么？林胜雪是阿波罗大股东？就在昨天，我和爸妈就把股份转给了盛雪。现在的盛雪是阿波罗财团真正的决策者。今时今日的盛雪，身家几千个亿，随便一根手指就比你们全部人加起来都要多。也不知道你们哪来的勇气，敢在这里叫板？不可能！林胜雪这个邻家妓女，怎么可能是阿波罗财团最大的股东？贱人，你告诉我，这不是真的，这不是真的！混账东西！谁给你的胆子敢羞辱我妹妹？再敢对盛雪无礼，小心我要了你的狗命！叶少，林胜雪只不过是你们家的一个养女，也是我当初随意抛弃的便宜货，怎么最大的股东是她呢？你个狗东西，听不懂人话吗？盛雪岂是你能羞辱的？我叶家和阿波罗财团的所有事情，轮不到你们这些外人指手插脚。我叶家和阿波罗财团的所有事情，轮不到你们这些外人指手插脚。我无法接受。你是什么东西？我们做事需要你来接受。师姐，他们欠你的公道，你今天可以全部亲自讨回来。大哥无条件支持。我也支持慎选。取消跟傅家的合同，撤销投资，傅家不配跟阿波罗合作。别啊！叶少，我们合作不是说好了吗？傅家的资金链断裂，没有你的投资，我们傅家要破产啊！你告诉慎雪，别让他乱来好不好？当初把盛雪往死里整的时候，怎么没想着给他留条活路？雪儿，给我一次机会吧。叫我什么？雪儿啊！叫我什么？慎雪。叫我什么？林小姐，林小姐，请你高抬贵手，劝一下叶少，不要取消合同，帮傅家度过这次难关吧。
你不配。慎雪，我知道，其实你心里一直有我的是吧？今天你咄咄逼人，不就是想让我后悔吗？行，我给你一个机会，只要你愿意帮傅家，我就立马和林心瑶解除婚约，转头跟你结婚。跟你结婚之后，我帮你打理阿波罗，每个月给你1万块钱生活费，让你开开心心做富家少奶奶，好不好？星野哥哥，你不是说会爱我一辈子的吗？你怎么能去讨好林胜雪这个坏人？闭嘴！你这个贱人！是你撞人逃逸，是你诬陷慎雪，我和傅家一定要将你绳之以法。慎雪，你现在可以重新拥有我了。林慎雪，你干什么？你没有镜子，我就给你一杯酒，让你看看自己到底是个什么货色。什么意思啊？像你这种见异思迁、唯利是图，甚至放过伤害自己妹妹凶手的人，给我提鞋都不配，还想结婚，哪来的脸？林慎雪，我都低声下气求你了，你还不满足？过了这个村可就没这个店了。我又不是垃圾站，要你这种垃圾干什么？羞辱我？难道就这么无情，这么不顾及我们往日的情分吗？你我之间从来都没有情分，以后也不会有。你给我有多远滚多远！你如果敢再骚扰慎雪，我就打断你的第3条腿，让你这辈子都只能做太监。你，傅星野，你这只癞蛤蟆就别想着我妹妹的天鹅肉了。但凡你还有一丝歹念，我定将你碎尸万段。还有，你要有精力，就多放在傅家身上了。毕竟傅家很快就会破产，而你马上就要变成穷光蛋了。我傅家虽然现在有些艰难，但屹立100年，根深蒂固，想让他破产没那么容易。傅少爷，不好了！傅家被阿波罗集团全面封杀，多家银行停止贷款，高层全部离职，合作方全部和我们停止合作，傅家完了。孽障，你害惨傅家了！从现在起，你不再是傅家人，给我有多远滚多远！你们谁是林心瑶？你们谁是林心瑶？你们要干什么？当然是来抓你的宝贝女儿了。警察先生，她就是林心瑶。林心瑶，你撞人逃逸，污蔑他人，还雇凶伤人，影响恶劣。现在跟我们回去配合调查。不是我不跟你们回去。我们有足够的手续带你回去，你还是好好的配合我们。不，我不跟你们回去。哥妈，救我，救救我！警官先生，我是林家夫人赵明月，你能不能给我点面子？林家夫人赵明月，正好你做伪证，也需要跟我们回去配合调查。警官，我林向南，哎呀，金牌律师林向南，巧了，你污蔑林胜雪小姐，影响司法公正性，也要跟我们走一趟。带走。不是，星野哥哥，星野哥哥，你救救我！滚开！你这个害人精！如果不是你，我傅家就不会倒霉，不会破产。如果不是你，我的联姻对象就会是慎雪，阿波罗最大股东的老公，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，哪会现在成为丧家之犬啊！林心瑶，最后一次警告，配合我们调查。放心，林心瑶，这些罪要不了你的命，顶多就是读不了大学，失去林家的宠爱，坐3年牢而已。不，我不要坐牢，我不要坐牢！贱人，都是你害的，都是你害的！
小心！林心瑶，你涉嫌故意杀人，证据确凿，我现在对你进行依法逮捕。大哥，你没事吧？一点小伤，不算大碍。没了，我什么都没了。林胜雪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你觉得你还有机会对付慎雪吗？持刀伤人，至少再判3年。而且，你怎么对慎雪的，我都会还给你，让你也尝一尝被人按在水盆里的窒息。爸，你救救我！我可是你的亲生女儿，我要是出事了，我妈九泉之下不会原谅你的。你给我闭嘴！少在这胡说八道！我没有胡说八道，我小时候亲耳听到你跟我妈妈说的话。你把林胜雪偷偷带进了孤儿院，再把我这个亲生女儿接回家里享福。爸，你不能不管我。我妈妈是你的白月光，我可是你的亲生女儿。我要是坐牢了，妈妈会死不瞑目的。什么？心瑶不是你这个孩子，而是爸爸白月光的生女。你闭嘴！你们都给我闭嘴！林万豪，心瑶说的是不是真的？她是不是你的私生女？老婆，你听我给你解释嘛，我只是犯了一个全天下男人都会犯的错呀。那就是真的了。你为了给白月光的女儿一个好环境，不仅把盛雪抱出去扔掉，还一直给我们洗脑打压盛雪。我给你生的女儿，永远都比不上你白月光的女儿，是不是？老婆，你已经得到我的人了。心瑶的妈妈只是占据了我的心，这又有什么的吗？再说了，这盛雪现在不是好好的吗？你看，你让我养了你白月光的女儿18年，让我亏待亲生女儿18年，你还是人吗？月啊，你可是豪门夫人呐，不能像村姑一样斤斤计较。这私生女有什么关系呢？不同样叫你妈呢？你失去的这仅仅是一个亲生女儿，这心瑶妈妈失去的可是天伦之乐呀！好，你失去的只是一条命，而我失去的可是自由啊！盛雪，妈妈对不起你。林夫人，你认错人了，我不是你女儿。把他们都带走。林家千金林心瑶在惩教所跟人打架，结果不小心从楼顶掉下去，最终变成植物人。听说林心瑶进去后不好好改造，还打着林家千金的旗号到处欺负人，现在变成植物人，也算是罪有应得。林万豪的情况也不乐观，赵明月那一刀捅伤了他的心肺，估计要一辈子躺在医院的呼吸机，不然随时都会死掉。那赵明月呢？赵明月重伤了林万豪，虽然获得了林天东三兄弟的谅解，但也被判了1年，听说一下子苍老了10岁。林向南那个金牌律师也被关了半个月，还被吊销了律师证。还有傅新野，傅家破产后，家主就把他赶出了傅家，还收回了他的全部钱财。他现在天天捡瓶子呢。看来改天要特意路过一下，给他送几个瓶子，免得他少受苦。盛雪，盛雪，我们来看你了。盛雪，我去看。盛雪，
过几天你就要去读大学了，我和你的2个哥哥们过来给你祝贺一下。盛雪，以前是我们被蒙蔽了，以后就别跟哥哥们计较了呗。是啊，妹妹，咱们万事留一线，日后好相见嘛。我还拿来了户口本，把林心瑶踢了出去，把你加了进来，还叫林胜雪。林胜雪已经死了，我现在叫叶胜雪，滚！盛雪，盛雪，盛雪。